Hello， 大家好，我是桑普，欢迎大家来到桑普论证这个节目。咁啊，7月12号，希望大家有个愉快的日子啦。希望大家继续收听桑普频道 ，comment、like、share、subscribe、YouTube、Patreon， 睇晒啲广告，睇晒段片，同埋利用 Super Fans Function 咧支持赞助本人嘅。不厌其烦讲啦，亦都希望大家咧多多支持啦。咁啊，希望即系我嘅片嘅一啲内容啦，能够更加广传更多嘅人。希望大家帮我推播啦，俾更多嘅人去参考嘅。嗱。我就講呢一單案件咧，心裏邊都覺得哇，47人案裏邊咧審到而家咧，我會覺得好難得嘅一件事，就係終於有一個人喺求情階段啦，即係審判階段，我覺得有好多好即係其實47人全部都無辜啦。但我只係話，我估唔到咧，佢會有一篇咁樣嘅一個求情信。而呢樣嘢，與其話估唔到，我應該話我非常敬佩余慧明，佢係參選。衛福界嘅，甚至乎唔係參加個五區分區嘅初選嘅，咁佢簽過默諾無悔嘅聲明，咁啊，於是乎就被判有罪。被判有罪之後咧，去求情咧，佢成篇嘅所謂嘅求情信咧，係令人哋覺得哇，可以變做以後咧，光復後或者喺海外香港人教科書嘅一個好好嘅一個題材，即係好多細路仔睇一睇呢啲嘢，簡單嘅中文。言辞简洁，但系咧意味深长，而且令我觉得咧，佢直抒胸臆，将自己真心嘅嘢讲出嚟。凡系啲 honest 嘅真诚讲出嘅说话咧，个力量系最强嘅。咁啊，究竟喺7月11号，寻日究竟系喺庭上面发生咩嘢咧？我希望大家关注啦。讲呢啲新闻咧，讲真咧，冇乜人咧去点击噶，但我依然会讲噶，因为我会觉得呢啲嘢。流傳一個見證，同埋俾更多嘅人咧，希望大家能推廣到更多人收到呢啲信息咯。因為喺香港度報呢啲新聞嘅一啲法庭嘅記者，譬如我睇呢個法庭線嘅報導啦，都相當難噶啦。即係要講到呢啲嘢，分分鐘話你線滑，笠個帽子俾你乜都得。依然有一班記者咧，清心直説，將好多法庭嘅記錄落嚟，所以一定要俾呢啲法庭線啊、庭刊啊。獨立媒體等等的記者咧，我係非常咁樣支持。而呢啲嘢，你見於所謂主流媒體，即係啲共產黨媒體，基本上唔講噶啦。咁希望大家能夠即係多啲流傳呢啲咁嘅聲音，亦希望廣傳俾全世界，令大家知道：第一，香港嘅司法、香港嘅國安法官幾咁荒謬；第二就係話，香港依然有一批唔止係47人嘅，仲依然有一批受難共同體。一齊係為香港嘅未來奮鬥緊，呢個奮鬥唔係刀槍劍擊，唔係火魔，而係文字語言嘅力量。而呢種流傳見證嘅力量，我會覺得啦，假以時日，滴水穿石，積沙成塔，最後尾會使到成個情況咧有所改變。OK， 希望大家多多支持呢班人。嗱，我講余慧明啦，余慧明咧，即係我記得我喺做 D100 嘅時候咧，佢冇做過我嘅即係論判嚇，但訪問嘅時候咧，我同主持人咧亦都會一齊訪問呢個余慧明嘅，我覺得對答非常專業嚇。而余慧明，我認識佢2016、2017、2018年嘅時候咧，佢只係喺護士界度服務，佢講嘢基本上唔涉及政治嘅，專業而且講啲嘢講到位。但是去到2020年的時候咧，佢先開始有異重症，是比較遲暮的，咁咁嘅情況都被人捉，而且佢可能判處相當長的刑罰。咁點解咧？簽個默諾無悔啊嘛。咁而家去到求情階段，一般人都覺得，你會要求減刑啦，你會要求會講出自己後悔啦、知錯啦、能改啦、改過啦。等等嘅说法，但系余慧明冇讲呢啲嘢。嗱呢样嘢我觉得几特别噶。去到今时今日咁嘅处境之下，就算讲呢番说话，分分钟都话你法庭上讲嘅呢番说话就话你煽动颠覆国家政权，系咪？佢依然都可以讲呢啲说话，证明佢忠于自己嘅良知，唔会向强权低头。呢一點咧，我覺得非常折服噶。初選時候參選衛福界嘅衛生服務界嘅余慧明，由大狀石書銘代表，
石书铭话咧，余慧明现年37岁，已婚，喺香港土生土长，系富有同情心、年轻嘅理想主义者 （idealist）。佢早于大学时期已经立志投身医疗服务界，其后修读护士课程，并当上注册护士嘅。石书铭大状话咧，这个对年轻女子嚟讲，护士系压力巨大而且责任重大嘅神圣工作，男丁隔耳啊嘛吓。咁啊，呢个相当重要嘅工作。余慧明亦都继续奉献。致力为更有需要的人服务，于是修读完毕这个危重护理 Critical Care 的相关课程，在 ICU 深切治疗部任职。石书铭说，相信法官仍然记得余慧明曾经前线工作，亲自照顾患者，但他认为贡献仍然有限，于是转至后勤工作。这个并非为求工作环境舒适，也希望使更多大众受惠。案中很多被告都不生奉献于公共服务，而余慧明的选择更可以协助更多需要他照顾的人。不过呢，在本案定罪之后，余慧明相当可能要接受护士管理局的聆讯，即余慧明呢不单止要服刑，而且还要负上专业方面的沉重代价，即是被人家撤销他护士资格。余慧明本身是没有接触政治的，直到2019年才投身政治。余慧明虽然知道当时的社会失序、政治争议，但只可以称之为觉醒 awakening， 没有任何行动的，直至到武汉肺炎爆发，影响每一位香港人，他自觉需要发声了。于是乎，他的工会就是医管局员工阵线，当然现在已经解散了，当年的医管局员工阵线提出的关注，和政治毫无关系，是着眼于公共卫生，防范死亡。当时公众对于武汉肺炎的疫情所知不多，现在事后孔明回头来看，可能觉得工会的讲法激进，但他指出他们只是想有能力决策的当权者回应关注，但工会提出的诉求，例如封关等等，掌权者都一直充耳不闻的。这个就是余慧明从政旅途的起步点，这个官逼民反，这个对于一个当时疫情期间政府的态度几种关注。之后他决定参选立法会，最后呢即是被人家羁押这么久，3年开外。石书铭又说，以余慧明身为公允人士对公共健康的贡献，在其他国家可能已经获得勋章了，但在香港却情况独特。跟法官陈作恒打断，说余慧明已经被定罪，他的定罪与公共服务无关。各位，现在是求情阶段，定罪既然与公共服务无关，但量刑是不是有关？为这个人起码都热心公益嘛，以前这么多案件去证明他的 character 都是个好人嘛，这点都不讲得，要给你，不是控方，是给你这个陈仲恒法官打断。他的定罪和公务，现在不是讲定罪的法官，现在讲量刑，是吧？跟着法官李云腾又加把口，又说石书铭直接就余慧明在本案的参与程度层次，只是就事论事，不可以讲他的好事，不可以呢使人感动，不可以打感动。这个不是打感动，这是求情阶段。求情既然说他是好人好事的啦，对吗？为什么不讲得呢？所以你看到这个几咁荒谬，这个虚假审判，这班法官几咁无稽。石书铭表示，卫福界和其他选区有别，没有协调会议，没有初选论坛。说卫福界有初选，因为余慧明知道其他区将会有初选，他的本意是寻求达成案中的谋划是无关的，只是想能够协调，也都没有证据指出他曾经和初选组织者讨论达成35+之后要做些什么，所以他没有什么共谋者嘛，是不是 conspirators， 那班 conspiracy theory 嘛，就是说他是一直合谋了一些，他完全无关。石书铭继续说，就否决预算案的看法，余慧明是从网上或者新闻中得悉的，这个议题也在市民间热烈讨论。余慧明只是想将公众的意见反映在立法会上面，
这件案中阮明基本上独自行事，冇人咨询过佢。另外亦都形容咧，阮明系不幸触犯法律，即系不知道呢个系犯法，于是乎犯咗法。阮明有发表好多同否决预算案有关嘅言论，辩论时候又以否决预算案为立场，但嗰啲系全部都系发生喺2020年7月1日国安法生效之前，都唔系违法，唔构成有意图颠覆政权。阮明与在席者嘅当时都系唔清楚谋划初选系咪合法噶。你知啦，安分22条，22条规定就系话咧，以武力威胁或者系以其他非法手段，俾呢个法官咧，三个法官全部视为，唔需要你噶，系咪非法唔紧要噶，总之任何手段都系噶啦。所以你话呢个法庭本身系个 kangaroo court sham trial， 而呢一个余伟明基本上系唔知道咁样系条红线嚟噶。组织者例如戴耀廷喺不同记者会上分别提过初选合法。就算国安法实施之后亦然，余伟明想做的是大三罢，大致公务员都要参加罢工，说以合法罢工施压属于非暴力手段。石书明说之所以是非暴力，是因为余伟明从事的医护行业，在2019年偶然有催泪弹射到医院，他都会担心波及到病患，又说是他的天性使然。余伟明不会以无暴力去解决问题的。更重要的是，余伟明相信双普选是基本法所承诺的。即使莫洛无悔声明的内容和卫福界无关，余伟明都签署，因为这个是他认为是初选的参选标准。至于抗争派记者会，石书明说呢，他大状就说，相对其他人，余伟明的立场温和，他没有提倡否决预算案，即使他知道其他人发言，也都不等于同意对方所讲的说话。虽然法官引用共谋者原则去裁决，但判刑的时候，被告自身的言行才是最相关的。最后他说，即是石书明说，如果应用国安法第22条的三级惩罚制，余伟明应该被视为其他参与者，或顶多是积极参与者偏轻的一方，即是顶多你判过3年，或者3年上下1年咁上下啦，即是我自己讲啦，够啦，已经坐3年，是咪？你仲想判到几时呢？你想想余伟明被羁押的时间已经是3年开外了，他其他参与者如果3年判的话，他已经放了，或者顶多是积极参与者偏轻的一方。我认为我先不要带任何的偏见，余伟明真的没有，即好像欧罗轩、赵家贤、甚至戴耀廷，即他讲这个计划，当然没有人应该要有罪，我再讲一次，但他真的没有一个，他没有参加过，他没有这个组织过这个 conspiracy 嘛。他整个过程中，我再讲一次，整个过程中2020年搞初选，他只是说签署莫洛无悔，但是他根本没有被咨询过，亦都没有参加过什么的共谋者的谋划，那何来是所谓的罪行重大呢？那你积极参加者，你顶多的积极参加者偏轻的一方， OK， 这个就是石书明觉得应该要他要的东西。所以就是说，积极参加者偏轻的一方就是石大壮的求情，这个很清晰的。石大壮另外在法官追问下同意有被告被 DQ， 令涉案谋划难以实现。 OK， 即是你会知道有这个计划出来之后，如果你真的觉得喂35+，那你最后去 DQ 他的嘛，DQ 佢咪即基本上你唔会使到呢一班人多数囉。咁好多人就觉得喂，咁你权在你政府你唔用，就话呢班人这个串谋颠覆国家政权，跟住荒谬绝伦啦，係咪？咁你就 DQ。佢认为减轻咗潜在损害係适用于所有被告嘅减刑因素。这个就係石书明嘅睇法。咁呢个叫死马当活马医啦，其实讲到尾，唉，全部都係冇罪啦。
石大壮另外引述余慧明亲自撰写嘅求情信啦。呢封求情信咧，读到一半咧，俾陈庆惠法官打断嘅。佢读到边个位，我就停到边个位。OK， 嗰封信系咁样写嘅。如我作供所述，呢个余慧明自己亲自撰写嘅求情信啊，呢个求情信咧，哇，真系情真意切。我都希望佢打断嗰个位之后讲嘅嘢，我希望咧，石书明大将可以通过唔同嘅方式，或者系余慧明通过唔同嘅方式，能够俾全世界睇翻咯。我希望有全文咯。OK， 因为佢读嘅英文版本，咁而家法庭线嘅记者将佢翻译成中文俾大家嘅。如我作供所述，我认为一切由2019年反修例运动开始，那时超过100万香港市民和平地走上街头反对修例，好遗憾，佢哋嘅声音未获聆听，最终引发咗激烈作嘅街头抗争。喺呢场民主运动5年多后嘅今日，政府将参与嘅市民视为暴徒，并将整场运动标签为黑暴。喺2020年，我相信就算有持续嘅街头抗争，政府仍然会对社会嘅不满充耳不闻。我最唔想睇到有更多示威者牺牲同被捕。此外咧，由于港府未能够及时采取措施预防新冠疫情喺社区爆发，因此我希望进入政治体制，参选立法会议员，去增加对政府议价嘅能力，改变当时嘅死局。但被指控为颠覆国家政权，呢个喺其他民主国家中闻所未闻。法庭嘅裁决话五大诉求系空中楼阁，但其中一个诉求是实现基本法所承诺的双普选。如果政府认为落实23条是他的宪制责任，那实现双普选难道就不是吗？到这一刻，我仍然认为通过在立法机关投票来改变现有秩序并没有什么不对。也许我犯下的唯一错误就是我太爱香港。讲到这个位置，垃圾的国安法官陈庆惠打断。我看完这封信，我是相当触动。这封信就讲给什么，讲给大家知道什么叫做义无反顾。义无反顾。喂，这么多的人在求情阶段讲很多东西，我都深深触动。但余慧明这封信呢，对我来说是意外来的。我觉得哇，竟然有这么奇女子。我们经常说周庭啊，经常说何桂南啊，经常说毛依依啊，再说 Carol 啦，是不是？就是很多很多不同的人啊。周幸彤啦，周幸彤另一个案件啦，是不是？但有好多人好像余慧明咁，是一个很基本的一个护士嚟嘅啫，简单的护士嚟嘅啫。佢只是为了公义而想参选，然之后被人拉，好多人呢学阿布泰嗰啲已经即係哎，我认错，我衰，我自然，我乜嘢。学欧乐轩嗰啲，嗱，我做污点证人金手指，赵家贤金手指啊，你可以咁。你咁做法呢，当然会承受历史嘅骂名啦。啱唔啱？但余慧明呢，俾我感觉就係咩呢？一直低调。但呢一刻佢呢封所谓嘅求情信係情真意切，义无反顾。我係激切赞赏嘅，真係好难得嘅。原来47人案里面有好多人心里面係从未放弃过。而敢于表达嘅最清晰的，我想起这几天我听庭审最清晰的就是这篇信。法官陈庆伟听到之后立刻打断，这个不是求情信，这个政治论述，不要在我法庭上发表。他英文讲英文的，讲这个鸡肠的话呢，又带着个假发，又不是英国人要扮。This is not mitigating letter, it's political speech, do not say so in my court.几犀利啊！今日石大壮就话咧，
呢封信係可以反映余慧明點解參與本案咯。呢封信係講俾知佢初衷咯。呢封信係清心直說，佢講俾大家知，佢唔係咩顛覆國家政權咯，佢只不過係個初衷，只係想香港更好啫，想更少犧牲啫，想更少人被拘捕啫。點知佢被拘捕，係咪？陳仲恒質疑點樣反應啊？嚇點樣反應佢參與咗本點解參與本案啊？為何參與本案啊？陳慶偉咧就重申呢個根本唔係求情信。李雲騰就話法官睇唔到呢封信點樣對余慧明減刑有幫助。其實啦，你視而不見啊嘛，啱唔啱啊？因為佢哋講嘅嘢完全講俾你知，你哋根本上係毫無公義嘅一個法庭。他们就于是你三个轻合合，因为督证他们的死穴嘛。石大壮计划再回应的时候，陈庆伟就是挥拨右手，貌似赶走的手势，说即管在法庭外讲我没有意见，在街上讲什么都好，但必须庭外。喂，陈庆伟，我真的告你，煽动他人公开煽动颠覆国家政权，你煽动人哋，煽动颠覆国家政权，该当何罪？系咪？你以为人哋即管你唔好呢度讲，你要讲佢出边讲，你讲得出边讲之后唔会犯法吗？读翻你头先将头先嗰段嘢，你攞个咪，你喺香港读咁够破啊嘛？你攞个咪，余慧明话读一次俾大家听，呢封信乜乜乜，呢个系陈庆伟法官叫我讲嘅。陈庆伟法官就话，即使喺法庭讲，我冇意见啊嘛，但你俾人拉嘅，香港警察唔拉你先奇嘅，拉咗之后又俾翻呢个陈庆法官审，陈庆法官庭外讲完就拉你，你就审，拉犯法，庭内又讲唔到，庭外又讲唔到，即系你唔准讲 ，shut up， 咁香港之外讲唔讲到都唔讲到。他说不讲到我睬你都有味，是不是？我在台湾道关你什么事？你域外管辖长臂管辖，你来一个拉一个斩一个杀一个，我告诉你知。拉你坐监，你敢来这里长臂管辖域外管辖搞这个什么叫普世管辖权，你敢来台湾搞即刻报国安，这里的国安拉 Q 你。真係拉 Q 你，巡視勾勒曬所有嘅有關嘅網絡。Come on， 劉德華呢啲人一日嚟台灣要開演唱會啊嘛，係咪？好多人都呼籲唔好俾佢嚟啦。如果俾佢嚟咧，我覺得仲有好處。佢喺台灣度打過電話同邊個人傾過偈嘅，拉曬佢哋去得啦。咁你夠膽咪嚟？我唔拉你。拉晒你喺台湾度接触任何嘅人，拉晒佢哋，全部没收。国安48小时，再48小时。Come on，come， 系咪？叫你 sit 就 sit 啦，收皮啦，刘德华。香港电影咩家协会咩咩主席副主席 whatever， 食屎啊佢啊！所以话啦。陈庆伟，你煽动人哋喺庭外讲我冇意见，喺街上嗌出都好，在街上嗌都好，但必须庭外。咁你咪煽动人哋煽动颠覆国家政权啦，垃圾系咪？拉佢啦，系咪？石大壮就其后话咧，如果一个人为自己所做嘅事表达悔意，其他人咧会自然质疑咧佢嘅动机系咪真诚。陈庆伟提高声量话，咁就冇求情啦。你大可无需求情，他用英文说 Then don't mitigate, you don't have to mitigate, you see, that's fine. 这是什么英文来的？ Then don't mitigate, you don't have to mitigate, you see, that's fine. 其实人家 mitigate 都是 fine 的，对你来说是 fine， 对人家不 fine 的嘛。所以我看完这些法官心寒，香港港英教育产生的这班法官最后变成共产党的走狗卖港贼，
人权的严重的践踏者，人权破坏者。我相信他们和我们冚家是全世界有列明列管的。OK？ 譬如他的仔女去外国读书，去英国、美国读书，请你记住收他们。临毕业前那日取消他学生签证，即时遣返，即是他交足这么多年学费滋润当地的社会，但一个学位都不给他，钱要给足。还要遣返之前呢，找些美国的官员啊，即是那些仔女啊，跟他合照，他不识的水的嘛，是不是扔回去寄给国安，寄给中国国安、香港国安。我要他们全部这个问题。这个不是报复那么简单，是智慧。要这帮人是共产党的走狗。咁当个陈晓伟法官讲 ，Then don't mitigate, you don't have to mitigate, you see that's fine 嘅时候咧，经常低头睇文件嘅余伟明咧，期间一直望住法官，就睇下你呢个人系咩人，系点样嘅一个人？呢个余伟明，所以我心里边咧觉得，我好为余伟明希望祝福佢啦，亦都希望佢能够。家人天上啦，尽快获释啦，能够离开大小监狱啦，呢个系我哋最深切嘅期盼啦。每日都为佢哋47人去祈祷啦，亦都希望每一个人喺监狱里边咧，都会知道我虽然有碍于我身份问题，我冇办法写信去俾大家啦，但系呢喺现在阶段冇办法啦，以后再讲啦。但我系每日都。希望关注这些案件，和希望跟大家分享我的点滴的。这个是起码对于我来讲，你可以我平衡我的心态，但同时我觉得希望大家关注这件事，也都去广传这些声音给不同的人听。OK， 我知道欧乐轩就为岑子杰写求情信的。OK， 这个呢就有点像猫哭老鼠假慈悲。OK。咁黃伯宇同埋岑子健都有求情嘅時間嘅，咁啊，即係大家知道就係當時嘅睇法啦。咁禮拜四就係有同案被告延伸庭列席旁聽嘅，就包括黃子月啦、何桂林、袁家偉同埋吳敏儀嘅，即係四位好出色嘅香港嘅真正嘅香港嘅女性，即係我覺得非常難得。目前被指組織者，港島區、九東區、九西區、超區衛生服務界總共26罪成被告已經完成求情陳詞啦。咁啊，參選新西區嘅8人，包括咗朱海迪、張可心、黃子月、伍建偉、尹兆堅、郭家琪、吳敏儀、譚海邦。將會7月30號相隔呢到而家都成2.5個禮拜咁上下時間啦，開始處理求情，預料需要時間3日嘅，所以又要等一段比較長嘅時間先至有佢哋嘅求情嘅時間，730先至求情。咁我希望大家都密切關注啦，呢單案件冇咁快完成啦，呢個月內冇可能完成得到啦，咁會有一段相當長嘅時間啦。但我会听到他们的说辞呢，令我觉得很感动。祝福岑子健，祝福黄伯宇，也都祝福余伟明。即是我觉得我意外地感动，也都希望大家为他们祝福祷告，也都希望大家不要死，好好活，准备好等运到，坚持自己的信念，自己的希望，我哋对于众生嘅爱，好咁样等待光明嘅到来。我哋亦都会喺海外加倍努力，做我哋应该要做嘅事。OK， 我哋下一次节目时间再见啦。